然后呢，下面啊，咱们就来说一个东西啊，叫做 transfer learning，或者叫做一个翻 turn。这个的含义啊，就是说，当咱们在训练一种卷积神经网，不是卷积神经网络吧？就是说，当你在训练一个模型的时候啊，我们可以啊，咱们从零开始，咱们从零开始啊，是不是说这里有一些权重参数啊？我们看每一个卷积层，它都有一系列权重参数吧？这都是权重参数啊，除了池化层没有，咱们所有的卷积层都是有这些权重参数吧？对于这些权重参数来说啊，我们都需要给它指定出来吧？那么我们想一想，如果说咱们从零开始，从零开始的时候，第一步我要进行一个权重的初始化。在我进行权重初始化的时候啊，是不是一些随机的值啊？这些随机的值好像来说，我想把它训练的到一个非常不错的模型，好像来说这件事比较难。咱们通常啊需要大量的迭代，需要多少次啊？基本上我觉得一个正常任务啊不低于那么10万次吧。如果说能低于10万次，可能你这个任务比较简单，数据量比较少。如果说你数据量比较多，任务呢稍微难一些，咱们通常啊10万次啊是一个保本的一个次数的选择。那咱们想一想，就是说，假设说啊，没准10万次迭代完还是不饱和，还要重新训，还要再重新训。每次有时候呢，可能因为初始化的不好，有时候可能因为一些其他的因素的影响。那么咱们想一想，有没有什么办法让我训练起来更容易呢？这个时候啊，咱们就可以做这样一个事儿了，就是说，当咱们啊在训练一个网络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去啊，我们可以去 fine tune 一些。fine tune 呢，就是说我们可以把卷积神经网络当中的一层或者是几层，甚至全部都拿别人训练好的一个模型拿过来。别人训练好的一个模型，比如说我现在使用 VGG 这个模型来去做一个物体检测这样一件事儿。然后呢，其实啊，有很多前人都已经拿 VGG 做过这样一个实验了，他们已经有一些训练好的模型了。所谓训练好的模型啊，就是说它有一些训练好的权重参数了，比如说这些卷积的权重参数，它都已经训练好了。那我想一想，我今天我要做的事儿，我是要做物体检测，然后它也是做了物体检测，只不过说呢，我是检测的是一些室内的物体，它可能检测的是一些室外的物体。虽然说啊有一些差异，但是呢，归根结底我们都要检测出来一些物体吧，所以说我们具有一个相似性。那么这些啊具有一些相似性的任务，我们就可以来进行一种考虑了。咱们需要啊把人家的模型拿过来。所谓把人家模型拿过来啊，就是说，当我在进行一种权重初始化的时候，我就不进行一种随机的权重初始化了，而是说人家不训练好了吗？我把人家训练好的模型的这些参数拿过来，当成是我的一个权重初始化的参数啊。注意点，是人家训练好的参数，我当成是我的一个初始化了，在人家的基础上，我再进行训练，是不是这个时候啊，我训练就容易多了？因为人家训练好的这个参数啊，通常情况下都是不错的，在这些不错的参数上呢，我把任务稍微的改一改，我在这上面进行一种微操作，叫做一个微调的操作，不就可以达到一个不错的效果了吗？这样要比咱们从零啊，从一些随机的权重开始训练，效果要好得多。那么这块呢，我们看啊，就是说啊，我们分开了几种，就是咱们有一个 small 的 data set，还有这样一个。比较就是咱们说吧，这是一个比较小的数据集，然后这是一个比较中等或者说比较大的数据集。如果说啊，你拿的一个训练数据比较小，那我想一想，咱们是不是说了一个咱们的卷积神经网络啊，需要更多的数据来进行支撑啊？你的数据量小，显然你的效果是一般的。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这个时候啊，你就要更多的借助于人家训练好的这个模型。我们看啊，这里有一个 phrase 啊，就是说啊，我们把人家的模型拿过来，然后呢，拿它当成是咱们的一个初始化。这些啊，就是我框上来的这些层，这些层咱们给它冻住。冻住的意思呢，就是说我就干脆把人家的参数拿过来，我连微调我都不微调了，直接人家训练好的参数就是我要的参数。那我最终微调什么？我最终只微调我最终自己想要的结果吧。我最终，比如说我想要个十分类，我把这块改成一个十分类，然后我进行一个微调，不就可以了吗？那么这个啊，就是说，如果说你的数据集它是比较小的情况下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需要进行一个微调的操作。在这个微调的操作当中啊，我们就需要想一想哈，咱们要微调多大一些呢？你的数据量小，那么显然你的训练效果不一定会比人家好。所以说，我们只微调我们自己想改变的一个类别的个数就可以了。那么假设说呢，你的一个数据量啊还可以，然后呢，你有信心啊把更多参数调得更好一些，我们就可以啊把这样一些前面几个层给它冻起来，然后呢，我们只训练后几层啊，咱们只训练其中的一部分，这也是啊咱们通常选择的一个策略，就是说按照你自己啊你。
就是你觉着你这个数据量，或者说你觉着你这批数据它训练完效果怎么样，你没有信心啊，你就拿人家微调多一些；你有信心，你就微调小一些。这些啊都是可以进行一个设置的。那么这个东西啊，就是咱们叫做 transfer learning 啊，或者说叫做一个 pattern 一个微调的操作的。那么这里啊，给大家列了这样一个矩阵啊，就是说，咱们对应于就是一个比较小的数据集，还有一个比较就是一个就是一个是数据的一个是关于数据，就是一个关于 data，一个是关于这个 dataset 是不是一样？就是说这里啊还有这样一个条件，就是说你要进行一个微调的，你要进行啊这样一个拿人家的网络来进行一个参数初始化。首先你想上一个问题啊，人家做这件事儿跟我一不一样啊？人家比如说要做一个猫狗的分类，然后今天呢，你要做一个关节点的检测，那显然是八竿子打不着的一件事儿吧。所以说呢，这个时候啊，你就需要想一想，哎呀，它这个东西跟我是不是一致？如果说是不一致呢，咱们就不能拿它去训练吧。首先来说啊，就是说，咱们能拿人家的条件下，是人家跟我做的事儿是差不多的，比如说。他是做了一个十分类啊，我是要做一个五分类，反正都是一些物体检测，或者说都是一些物体识别，都是同样的一回事儿，咱们才能够拿这个 transfer learning 再去做这样一个事儿。一旦来说你这个事儿都不一样，那么你这个东西啊显然是做不起来的。所以说，咱们当咱们用这个 pattern 的时候，我们也需要实际的想一想，这种问题啊，我能不能去用呢？那现在啊，大家可能一个问题就来了，就是说，哎呀，我现在要去做这样一件事儿，我要把人家的一个模型拿出来，我上哪儿去拿这个人家模型啊？我就不认人家，我去哪儿找这个模型啊？要不要找一些地方，然后去下这个模型呢？其实啊，咱们是有一些公开的资源，就是说，如果说你是用 Caffe 的话，Caffe 有一个 model 库啊，在 GitHub 上；如果说你用 TensorFlow 呢，TensorFlow 也有一些模型的库，就是人家训练好的，然后在一些。用一些经典网络，然后在一些比较常规的训练数据集上，它都有训练好的一个 pretrain 的一个 model。咱们只需要呢上这样一个 model 库里边啊，就是像一个 model 的动物园里边，咱们把人家训练好的这个 model 拿出来就可以了。比如说啊，咱们比较常用的是一个 ImageNet 1000图像分类的一个 VGG 的一个网络，那个网络呢，咱们就可以在这个 model 库里啊给它下下来。然后呢，这是啊对于 Caffe 啊，咱们现在还没有讲到 Caffe。其实啊，Caffe 是一个非常经典的深度学习框架，用 Caffe 啊再进行一个训练一个神经网络啊，其实是非常简单的。它也给咱们提供了一个这样非常好的社区，就在 GitHub 里边啊，这个网址啊也是给大家拿出来了。咱们在这里啊可以找到一些比较优秀的论文，以及呢关于这些论文啊它训练出来的模型。咱们在做一个类似事儿的时候啊，我们首先先去看一下人家是怎么做的，然后呢我要改什么？比如说我要改分类的个数，把人家模型拿过来下载下来，然后当我们的一个权重的初始化，这样咱们就可以了。对于 Caffe 有这样的东西，对于 TensorFlow 也是有这样的东西。那么这个啊就是一个 transfer learning 它的一个概念是什么？